2019年9月，在朋友们的协助下，很幸运地得到公路车大部分的零件配件，有车架、车把手、轮组、链条、坐垫、水壶架、踏板、坐垫包、车灯、车衣、手套、风镜等等。然后买了105R7000变速系统及内外胎，凑齐了所有零件后，请车行帮忙组装。当时是在承德路上的96自转车组装，因为离家较近，而车店的阿伟、方谷人超好。我跟他们说要和朋友们参加9月21号 NS 的西进五岭活动，他们就特地帮我赶工，真的赶在出发日前一晚完工，超感动的。很高兴得到人生的第一台公路车，并且有机会参加这个令人难忘的活动。9月20号一早，就带着宝贝新车和朋友们出发前往南投，沿途吃吃喝喝，度过了愉快的一天。晚上到了民宿，大家稍作整理后早早就睡了。9月21日活动日当天一早，在民宿吃了早餐后，就出发前往会场。2019 Never Stop 西进五岭的路线为五里地理中心碑、仁子关、雾社、清境、翠峰、鸢峰、昆阳，最后到五岭，总距离约55公里，爬升约2750公尺。5点一到，比赛开始，大伙们就出发了。一开始骑得很兴奋，而且自不量力地跟着火车头文哥一段距离，果然没多久就因为体力不济慢了下来。没想到才到第一站仁子关，就感觉大腿快抽筋了。朋友说的没错，刚骑公路车，因为骑乘姿势与以往不同，一开始很容易就腰酸背痛，骑得很痛苦。我还没有适应这台车就骑五岭，真的是有点搞笑。过了仁子关没多久，果然就抽筋了，在路旁休息了一会缓和后，赶紧出发。只是没想到骑没多久又感觉快要抽筋，只能放慢速度慢慢往前。还记得骑到一段陡坡的时候，刚好有位外国人气喘吁吁的在我旁边，我们对看了一下，我说 It's really tough, huh? 很硬哦。他说 Yeah, a little bit. We paid for this. 对啊，有点硬，我们花钱找罪受啊。过了清境农场没多久，有个补给站，那因为我是临时和朋友们来参加，来不及报名，所以没办法进去吃吃喝喝。这天的天气不是很好，能见度不高，没办法看到晴朗的山景，不过还好没有一直下雨，否则会冷到受不了。到了鸢峰，请路人帮我拍了照，再继续前进。前辈们大多都完赛了，然后下滑到昆阳停车场，也就是我们保姆车停放的位置，等待还没骑完的人。我快到昆阳停车场时，那时因为骑不动了，是牵车的状态，突然听到早早就完赛的文哥、飞哥在前面大喊，有很多大炮在拍照啊，赶快骑起来。我赶紧硬着头皮上车开始骑，骑了没几秒实在太累，本来想放弃了，直接在昆阳停车场上保姆车休息，没想到飞哥很鸡婆的边跑边把我往前推了一小段，一边开玩笑的说，快快快，我阿妈挂大盘都骑上去了。就这样，我被逼着往最后一站五岭前进。从昆阳到五岭这段路，他们把它叫做天堂路，因为虽然只有短短的2公里，但坡度有8%，而且通常骑到这里已经没力了，还要骑这8%天堂路，真的很累。骑天堂路到一半的时候大抽筋了，我倚靠趴在旁边的围栏休息，而刚好那个位置旁边就是行人登山步道口，所以有些游客在那边。我趴靠在围栏休息的时候，隐约听到有个小朋友说，妈妈，那个人怎么了？怎么趴在那边睡觉啊？真的是很尴尬，因为大腿抽筋还没恢复，我想赶快溜走还没有办法。骑了7个多小时，终于到了终点，终于亲眼看到五岭牌楼，超感动的。那时在下小雨，很冷，看到有部分的人受不了就赶紧下山，但是再冷我都要排队上去跟这个牌坊照相。拍完照下滑到昆阳和朋友们集合后就下山了，下了山大家一起开心聚餐聊天后就回台北，结束了这趟愉快又令人难忘的旅程。